如何尊重国家主权和领土完整，美方恐怕没有资格来告诉中方怎么做。北约至今还欠着中国人民的血债，美方的制裁解决问题了吗？世界因为美方的制裁变得更好了吗？乌克兰的问题会由于美方对俄罗斯实施制裁而自然而然得到解决吗？欧洲的安全会由于美方对俄制裁而变得更有保障吗？在美方违背同俄罗斯协议五次将北约东扩到俄罗斯的家门口，并且部署大量先进的进攻性战略武器的时候，他们有没有想过把一个大国逼到绝地的后果？你可以去问问美方，他们不断的拱火点火，他们现在打算怎么灭火那些跟在美国后面煽风点火，而火烧起来了以后却指责别人见火不救的，不是一种负责任的行为。你们今天几个人问话的方式充分的体现出了先入为主乱扣帽子。中方呼吁各方保持克制，避免局势失控。